接下来为您播出《平安365》。报警电话突然响起，报警人因何事泣不成声。我是。3车纠纷，2车相撞，1人死亡。旁边到收费站，这边我现在车上有小孩子，你这样子很危险，好不好？路基骨折，外压道出血，鼻腔出血，这个路边上有大量的血迹。他们之间到底存在着怎样的瓜葛？敬请收看本期《平安365》生死时速。大家好，我是江苏省公安厅交警总队的民警陈静，这里是沪蓉高速镇江段。2014年12月17日的晚上9点钟左右，镇江高速1大队指挥室接到了一位女子打来的电话。电话中，她的情绪异常的激动，不停的哭泣，语无伦次的她只是不停的催促着民警赶紧过来。那么，到底发生了什么样的事情呢？喂，你好，高速1大队。我在高速上面嘛，出大事故了，快点，然后要叫救护车。要救护车了是吧？应该要，因为有一辆大卡车侧翻了，你们赶快过来。10分钟后，民警赶到了现场，救护车也随即到达。但是我们赶到现场的时候，总共有3辆车，其中有辆小型越野客车呈一个180度的掉头，在正后面有一辆闽 A 的小型轿车，在它前方10米左右有一个大货车停在这个应急车道上面，车头已经挤压了这个路边护栏，这个轮胎已经一部分压在这个路边上了。当时的撞击点是在这个左起的第3车道上面，撞击以后人也被撞击散落到前面那个违法记分那个地方，第4车道上面，那个死者的位置应该是在这个地方，就仰躺在这，就跟大货车的车头几乎平齐。就在现场有这个2辆车撞击以后形成了这个大量的散落。医护人员对被撞人员进行了心肺复苏，但因伤势过重，最终抢救无效身亡。路基骨折，外压道出血，鼻腔出血，这个路边上有大量的血迹。后来检测之后呢，颈动脉这个活动消失，呼吸停止，颅脑受到严重的撞击以后，导致的颅脑成长，这个引起的这个颅脑外伤死亡。事故现场停放着3辆车，大货车上只有司机1人，小轿车的司机就是事故的报警人，车上还载有1名3岁的孩子。越野车上有4名随乘人员，而被撞身亡的则是越野车的司机姬某。姬某今年43岁，江苏淮安人，妻子在南京打工，女儿在镇江上大学，而他本人则在镇江承包工程。事发当晚，姬某从镇江出发，带着4名工人去南京工地干活。出发前还和大伙一起吃了顿晚饭，憧憬着来年事业发展的美好愿景。没想到1个小时以后，一切都成了泡影。当时我在家里面常州，家里边睡觉了，接到这个电话，那时候可能是脑子里嗡一下，承受不了这个事实，就赶过去了。提到唯一的弟弟，已经50多岁的哥哥也不禁潸然泪下。面对这样的噩耗，姬某的妻子完全无法接受，整个人都瘫倒了，说不出话来，只是目光呆滞地坐着，不停地流泪。事故的撞击点发生在行车道上，按照一般人的经验，车辆应该是在行进当中发生碰撞的。既然是在行进当中，而且越野车的碰撞点又是在车后部，那么作为司机的姬某，他又怎么会暴尸街头呢？现场的几位当事人都被突如其来的事故吓傻了，各种语无伦次的只言片语无法拼凑出事故发生的真实过程。而白色小轿车的司机韩某表示，他的车上装有行车记录仪，应该记录下了事发过程的完整画面。司机横尸路面，当事人惊慌失措。但是我发现前面有车的时候，突然就来不及了。行车记录仪拍摄到了怎样的画面？敬请收看本期《平安365》生死时速。
通过行车记录仪画面的提取，我们看到了令人震惊的一幕。事发当时，有5名男子站在高速路上，画面中突然冲进来一辆大货车，把越野车及站在右侧的这名男子直接撞飞。这名男子就是越野车的司机姬某。那么大货车为什么会直接冲了过来？他难道没有看到前方的车辆和人员吗？但是我发现前面有车的时候，突然就来不及了，一下等于说我猛地一惊的时候，突然前面就是车已经在我前面了。大货车司机崔某今年39岁，从事货车司机的工作已经有8年了。说到这起事故，崔某一直反复强调自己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为什么就突然撞了上去。那个时候我第一反应就是往方向盘往右边打，来不及了嘛。制动了吗？没有，那个根本上没有来不及采取制动，已经发现的时候已经到面前了。然后就在我的车的左侧，大概有3、4米就一个人睡在那里，但是整个人就崩溃了。就是我就不停的，我好像还摔了自己几耳光。我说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怎么会？我就不停的在那样说。反正那个时候就是脑子里面大概就是一片空白了。那么大货车径直撞到了车辆和人员的原因到底是什么呢？民警对视频画面做了反复的分析和研究，并对大货车司机进行了详细的询问。与他被撞车辆被撞的这个人相距只有3、4米的时候，他才发现到道路上有这么一个情况。然后呢，大货车的驾驶人呢，他已经来不及采取更有效的措施来避免这起交通事故的发生。他行进的过程当中没有能够有效的观察道路前方的交通动态情况，这一点呢，应该是一个很明显的违法行为。对路面疏于观察是这起事故的原因之一。可是令崔某感到疑惑的是，明明是在高速公路的行车道上，为什么会停放着2辆车呢？还有几个人站在路的中间，他们是在干什么呢？这些人到底是什么关系？他们之间到底有着怎样的纠葛？警方查看了行车记录仪出事前的记录，找到了几个人和2辆车停放在行车道上的原因。到收费站，这边我现在车上有小孩子，你这样子很危险，好不好？你是不是有毛病？我这边都有摄像仪，我告诉你，我现在已经报警了。然后是你，我在车道上走，是你们窜出来的。你先靠边好不好？我现在已经报警，你直接。就在几个随行人员和这名女司机争执的过程中，越野车司机姬某也从车上走了下来。这些人口口声声要让小轿车司机韩某靠边下车，让他解决问题。那么他们互相之间是否认识？之前有着怎样的恩怨？他们到底要解决什么问题呢？就是一直在我前面，就是我开哪里他就开到哪里，一直逼着我停车，一直挡在我前面。韩某表示和越野车上的人并不认识。那么越野车司机姬某为何要在高速上做出这样的举动呢？对于小轿车司机韩某的说法，越野车上的乘坐人员则有着另外的一种说法。当时就是在那个车子被那个大众的那个车子嘛撞了一下，我们叫他靠边停嘛，他说危险报警了，他就报了，然后我们就在那边等啊。一方说车子被刮擦了，另一方说是对方挤别他。那么事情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我们把韩某车上的行车记录仪往前倒了半个小时，看看之前到底发生了什么。高速行驶为何会有车辆停在路中间？车子被大众的那个车子嘛撞了一下。激烈争吵，他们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你是不是有毛病？我这边都有摄像仪，我告诉你，我现在已经报警了。敬请收看本期平安365生死时速。当时就是我在第一车道开得好好的，就是正常行驶，然后他就突然从旁边踹过来。然后我就是差点撞到那个护栏。所谓的被他撞了一下，那你怎么知道的？是你看到的还是听到的还是听老板讲的？听到了。听到什么？听到后面嘣一声。双方都说是对方撞了自己的车，那么这次最初的碰撞究竟是谁的责任呢？如果你要涉及到并行车道，你要让本道之内行驶的车辆，你要让它优先通行。姬某所驾驶的这辆车是一个很突然的切入到韩某车道的这么一个过程，在并道的过程当中，他的安全车距没有保持，也影响到韩某车子的正常的通行。
那么在两辆车发生剐蹭之后，他们为什么都不停车协商，而是各自驶离了现场呢？当时后面车子特多，就没有停，继续往前面开了一点点。然后我就是差点撞到那一个护栏之后，然后我也是没停，然后就往前开。我们老板以为那个后面那个小保险杠被撞了嘛，也就无所谓，也就100多块钱都无所谓了。说是他就是突然撞到摩擦到我的，然后就是怕我说有怎样，他就直接就开走了，就是怕担责任。然后他下车看了一下，就是那个大的保险杠被都撞坏了，然后他一直往前面开，我们老板就是跟他挥灯嘛，跟上他，然后就叫他停车，靠边停车。当姬某发现对方车辆驾驶人韩某似乎没有停车协商的意思后，便驾车在韩某车辆的前方采取点刹、开启车辆双闪灯等方式进行提示，而韩某却依然驾车向前行驶，并做出了规避动作。就这样，双方驾驶车辆在拦截与躲避的纠葛中，在沪蓉高速上行驶了近3公里的路程，最终姬某将韩某逼停。那么剐蹭之后呢，双方当时的车辆损失都非常轻微，想用一种逼停的方式来对他进行一个提示。实际上这种方式呢都是不恰当的。作为我们参与交通的这个驾驶人员，是吧，在遇到这种剐蹭轻微的这个交通事故的时候的一个处置，是吧，应该来讲的话，必须要理性和这个规范。那么正确的做法应当是立即打电话报警。然而在等待警察的过程当中，双方当事人除了打开车辆的双闪灯以外，并没有做出其他的任何警示措施。当时我也不敢下车去放那个标志牌，因为我当时就是不敢下车，然后我就是还把那个车门锁起来，我就不敢下车，就是除了害怕，就是其他的真的就没有想那么多。他已经报警了，说我们说在那边等嘛，然后老板就跑边上站后退了一步，然后那个货车就开过来了，然后就把他撞了。如果说你是因为交通事故或者是因为故障导致一些车辆难以移动，那么你不仅仅要打开你的双条灯，包括一些示廓灯等等一些灯光的提示，同时还要在车辆的后方150米左右的距离要设置3角牌，设置一些警示的标志。至此，案件真相大白。2014年12月17日20时57分许，崔某驾驶中型厢式货车沿沪蓉高速公路由西向东行驶，撞上停于左起第3车道上的小型普通客车和站立于该车右后部的驾驶人姬某。姬某经抢救无效，于当日死亡。江苏省镇江市公安局交通警察支队高速公路1大队对此事故作出事故责任认定：姬某驾驶机动车在高速公路行车道上停车，是引发交通事故的原因之一。崔某驾驶机动车在高速公路行驶时疏于观察且未确保行车安全，也是引发交通事故的原因之一。姬某、崔某分别负该起事故的同等责任，韩某无责任。这起事故对于3个家庭来说都是一次沉重的打击。姬某的突然离去让他的亲人们陷入了无限的悲痛之中。不久前，姬某因为胰腺炎住院治疗，在事故发生前1周刚刚出院。家里面一个老母亲，我说弟弟在那个外面这个病情又复发了，他就一直不相信，一直打他电话，接不了电话。日子一天天过去，老母亲天天追问儿子的行踪，实在瞒不下去，家人只好对老母亲道出了实情。根本不相信，在家里边就是爷爷考了爷爷，他接受不了。家里面我们回去过年人家都是过年，我们回去都处于那个沉重的打击中、痛苦之中。而韩某原本是福建人，和丈夫一起在镇江做生意。虽然在这起事故中，韩某被判无责，可眼睁睁地看着一个生命瞬间消失，这种强烈的刺激令他无法承受。同时，他3岁的孩子在事故当中也受到了惊吓。韩某决定和丈夫带着孩子离开镇江，回福建老家。其实我以前算是一个比较开朗的女孩子，因为认识我的朋友其实都知道我挺开朗。但这件事情之后，怎么讲，好像就是
比较不爱跟人家去聊天。而大货车司机崔某也因此面临巨额的赔偿，同时也失去了工作。不开车。他们好多人说你可以继续开，我说我不开了。连小车都不开了？小车也不开了。对于在高速公路上行驶以及遇到事故之后的处理方式，我们在高速公路收费站口的应急停车带内，对过往的司机做了一个小小的调查。下高速吧，肯定是报警的，让警察处理的。高速公路上遇到轻微剐蹭事故，应该及时报警。等我靠边。紧急车道上面吧。高速公路上遇到事故，应该把车辆停放在应急车道上。下个100米。大概100米吧。应该是5到10米吧。车后面150米。三角警示牌应该放在车后150米。一个良好的驾驶习惯，一种谨慎的驾驶态度，一些冷静的处事方式和一颗包容的心，对于行车上路的驾驶人来说是何等的重要。无论发生怎样的交通事故，到最终都是两败俱伤的结局。唯有从当下，我们每一位司机都抱着一种敬畏的态度去驾驶，才能让眼泪更少，让欢笑更多。2014年12月26日14时许，在京台高速徐州段，李某驾驶一辆白色轿车从左侧超车道准备超越一辆厢式货车时，两车发生碰撞，事故导致厢式货车撞上护栏后侧翻，所幸并无人员伤亡。事故原因是因为白色轿车内坐在副驾驶上的妻子误碰了司机的手臂，导致车辆失控而造成的。平安365提醒您，高速公路上车速较快，驾驶员不能有丝毫的分心，乘车人员更不能做任何妨碍司机安全驾驶的行为。